请上刘涛、齐满意为我们带来一段杂学唱，有请。这谁马的话筒？让他翘这么高啊！刚才说什么来着？红配绿。那下边就是切狗屁。哎呦！我鄙视你！我终于见到您了，好长时间没见了，我想啊，想您想的我都想不起来了，快。这个味儿啊！别老嘲笑人家。我哎，不瞒您说，今天这么多观众，这么大的园子，要不是有这赛狗屁啊，不是，怎么说呢，红配绿，要不是有人齐满意老师，我一个人都未准敢往台上走。那怕什么呢，明白，有您在旁边衬着我，我心里踏实。哦，他显不出我差来，您知道吗？不害怕，哎，有老先生陪衬着，哦，心里放心。哇，尤其又有这样的老先生，齐满意齐老师，嗯，在相声四门功课，说学逗唱，对，人家哪门都不会。哎，不会我还站这儿干什么呀？那您啊，您会不会？都会，人家什么都不会。哎，到底会不会啊？那你说会不会呀？您说会就会吧，老爷子哪门都会，而且不光相声，怎么着，其他的，刚才马老师在这唱单弦儿，哦，人家一样能会，是吧，单弦儿，嗯，快板儿，快书，评书，什么都好，什么都会，曲艺演员就都得沾点边，这样人叫什么，叫什么，这就是畜类。哎，旁通，说话大喘气，有这词儿没有？触类旁通，那词儿是有，你别这乱着说呀。这真的，您就好比什么呀？好比咱们电脑的那个 USB 接口。不是，这怎么讲？哎，您比如说，您拿一个数码照相机啊，照完相以后插上能用，是吗？拿一数码摄像机啊，照完了以后啊，能用。哦，拿手机照完了以后，能用。嗯，电脑跟电脑之间插上一样能用。啊，这么说，我是那万能插头，可不是嘛？哎，好，我告诉我们这帮小孩啊，一见都亲切的称呼您什么呀？有 SB 啊。说着说着骂人是不是？您别生气，我就真是想夸您，我跟老先生在一起心里踏实，而且有能耐，是吗？考考您吧。考什么呀？您说咱相声那四门功课，说学逗唱哪门最难呢？要按我说呀，这学最难了。罢了，我也这么想，是不是？学最难。哎，哎，为什么学那么难，咱们还要学呢？那你说为什么呀？我认为啊，嗯，丰富相声。哦，而且据我研究啊，嗯，有好多那些什么地方的小曲儿啊、小调啊、曲艺形式 啊，非常可乐，甚至于说比咱们相声还可乐。地方小曲儿能有相声可乐？您不信，我给您学学，一个字儿不改，给您唱出来，您听听有意思没意思？啊，行行，咱们听听。您听听啊，觉得哪儿可乐？嗯，有国王，听懂什么词儿了吗？完了，没完。您听懂头仨字儿，您听懂什么了吗？我真没听住。告诉您 啊，有孤王。哦，有孤王，皇上说自个儿。哦哦，有孤王。哦，注意啊，有孤王，左一字皆被朝侯。什么？说有孤王坐椅子，脊背朝后。哦，这皇上有孤王坐椅子，脊背朝后。对，这是皇上。那当然了。那老百姓呢？那就趴凳子上了。那
没有他等着人家词儿就是那么样，您别较真儿，往下听啊，往下唱。头冲上，脚冲下，脸冲前头，走三步退三步，如同木走，吃一碗辣一盆儿，姜本配六。这全是废话。什么？全是废话。不对。怎么不对啊？您要说这词儿不讲究，我承认，您要说是废话，我可不爱听。这要跟某些流行歌曲比，这得说是圣人说的。这还是跟您提个，在许多年以前，有一个电视连续剧叫《篱笆女人和狗》。嘿，不是，这有这电视连续剧没有？电视剧是有，它有个主题曲叫《篱笆墙的影子》，孙国庆演唱的，那里边叫废话。您不信我歌词是废话，我给您学学。你来来，星星还是那个星星，这不挺好的吗？月亮也还是那个月亮，山也还是那座山哟，梁也还是那道梁。哦，碾子是碾子，钢是钢，爹是爹，来娘是娘，这不全是废话吗？不是，这怎么是废话呀？他可不，爹是爹，娘是娘嘛。啊，你敢管你爹叫姐夫？这有这么叫的吗？你叫三舅也不成啊。没这么叫的。你成近亲了那就。哎，您要说我唱的那个词儿，哎，不讲究，没道理。您要说曲儿不好听，这我可承认。是吗？为什么？怎么呢？老百姓乡间地头的一种艺术。哎，要说曲调好听的，我个人最欣赏的什么？越剧。哎，这越剧可好听。哎，可有一节，中国有两个越剧。怎么呢？一个是浙江的越剧，一个是广东的越剧。哎，我个人认为浙江越剧好听。说的对。哎，你看他一唱出来非常曲调优美啊。是吗？一唱出来大概是这样。来来，家吧作为家，作为家吧作为家也为家吧也为空高兴呀，高兴来家造飞哟。哎，怎么样？哎，真有点味儿。哎，真的曲调不错。曲调不错。听懂什么词儿吗？一句没听懂。不赖您。嗯，乌龙软语，南北方语系的原因。哦，这其实我告诉您两个词儿，您就知道这段是什么意思了。哪两个词儿？头一个词儿，嗯，巧为，巧的吃饭，啊，就吃饭的。哎，哦。第二个词儿什么词儿？恐高，恐高睡觉。哦，睡觉。记住这俩词儿啊！我再唱一遍，您给翻译一下。哦，吃饭睡觉啊！记住啊！你来来来来，咱们听听。恰把早饭恰中饭、啊，就是吃把早饭，吃中饭。恰把中饭恰夜饭，啊，吃把中午饭再吃晚饭。恰把夜晚困高睡，吃完晚饭。睡觉，呀高兴来恰早饭，睡醒觉了再吃早饭。哎，对对对对，整个一饭桶，这个，这就是唱的齐满意的一天嘛。哎，你怎么不说唱你那一天呢？不是，就是为了让您能明白这意思，主要是听那曲调。哦，这么意思明白。你要说啊，说词儿也好，曲调也好，包括什么灯光布景、舞台服装道具，什么什么都好啊。还得说是京剧，哎呦，京剧那是国粹。哎，当然啊，嗯，说有现在好多年轻朋友跟我反映说我不爱听京剧，为什么呢？节奏太慢。哦，对，这京剧咱们是慢，速度慢。哎，这个我跟您说啊，可能您不太了解，不准确。啊、怎么呢？哎，京剧女生唱腔有的比较慢，男生唱腔其实有的还是很快的。哦，男生唱有快板的。哎，比如说啊，马连良马先生有出代表剧目《淮河营》，嘿，这段可好。哎，他一唱非常流畅，很好听啊。那当然了，您给来来一唱，大概这样。哎，怎么样？此时今不可刀下黄胡一乱日怎满的站在长安，是的夸
大花问什么是大日金耍金花，左手拉直了你左衬，右手才把乱不拉，三人同把这鬼门关上他。您看他节奏并不慢哦，对吧？对对对对对。再有朋友跟我反映，说还反映什么？说这京剧为什么我不爱听？为什么呢？我听不懂。听，哎，他说这可有道理，不是说里边什么唐宋元明清的故事我听不懂啊，就是台上人说话我听不懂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这有道理。跟您拿您说啊，嗯，问问您，上海有沪剧啊？对对对，他说的是上海话。哎，没错。山西有晋剧，嗯，说的是山西话。哎，河南有豫剧，说的是河南话。对，北京有京剧，说的可不是北京话。不，说的不是北京话。您看啊，不知道哪位知道，最前些年徽班进京200周年，哦，有安徽话。哦，京剧讲究湖广音、中州韵。哇，有湖北话，有河南话，里其中还有一定的河北话，还有北京话。好了，整个一大杂烩。哎，您要没听过戏，您再不看旁边那字幕，您就不知道他说的是什么。哦，你不信，我给您打普通话说一句先。嗯嗯，不用太难，常听相声朋友都知道，相声学戏有这么一段叫《黄鹤楼》，大家都知道吧？啊，对对，有这段。哎，其中有这么一句，嗯，刘备埋怨诸葛亮说：“此一番东吴过江，你把我害得好苦。”有这句吧？有这句，这是普通话。待会儿我一挂戏韵说出来，您就未准听得懂。哦，你不信，咱来来来。此番东吴过江，你把我害得好苦。嘿，没明白吧？再来一遍。此番东吴过江，你把我，没明白？你把我，你爸爸我。这是这孩子还说说的占便宜，不是他们没明白，是你我明白了。老先生不厚道，你什么叫不厚道？哎，就说这意思，你明白吗？嗯，哎，这是京剧。当然啊，我相信今天在场的所有观众加在一起，我相信还都是喜欢听流行歌曲的，对吧？对吗？喜欢听流行歌曲啊？如果你们喜欢，哎，这么说吧，谁不喜欢听流行歌曲？怎么着？倒立，倒。你这一个都没有，强加于人，一个都没有。要说流行歌曲，不得不提一位，哪位？我身边这位。哎，刚才咱说了，出来 SB， 会的多，真的。这一点啊，当然了，您说他唱的多专业，我不敢说。那当然，你说高音唱的跟维塔斯似的，中音唱的跟杨洪基似的，那就唱歌去了，就不说相声。会的多，就这一肚子中华曲库。真，哎，开始我不信，老爷子说会的多，我说这岁数能。后来有一次，深有感受，人老先生看见什么能唱什么，你这一般人行吗？那次。我们今年夏天8月份去北戴河演出，演完出完了，海滨浴场嘛，说游个泳嘛。对，到了海滨浴场，哎呦妈呀，这哪是浴场啊？这怎么了？这就是一锅饺子呀，啊！这就是这人太多了。算了，咱别跟他起哄了。嗯，来到一条乡间小路上。哦，哎，我想起来了，齐先生，都说您会得多，看见什么能唱什么，即兴。此时此地，您能来一首吗？那这没问题呀，啊，小子。走在乡间的小路上，牧工的老牛是我同伴，就这么唱。蓝天陪着夕阳在身旁，缤纷的云彩是晚霞的衣裳。即兴切题，合情合理。嗯，对，继续往前走。又走来到海边，一看见大海，老先生又唱了。啊，又怎么唱的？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，就像带走每条河流。即兴，嘿，
合情合理，就这么切题。嗯，过一会儿海水一翻花，上了一海龟，上了一王八。啊、老爷子一看这王八，又唱首歌，太切题了。长大后我就成了你，去、哎、你他妈给！一段传统节目杂学唱，对，我相信您鼓掌啊，让我们再说一点，不是为了听我，听什么？刚才我吹了您半天了，说您唱歌这么好、啊、那么好，我相信在座的一定是想让他唱一段，对吗？真想听我唱，我豁出去了，今天是封箱演出啊，保管让您满意，满意而归。我给您那个提个条件吧。您不知道，您捡您的最拿手的、最好的那段唱，最拿手，最好，吉祥三宝，对不对吧？你还是他了解我呀？一人能学三个人，哎，不让您一人受累啊！我给您搭个腔，您给我搭个腔一下，让您缓口气，就唱这吉祥三宝，吉祥三宝，好吗？行吗？行行行，来来来，准备开始，给我搭腔啊！哎，帮您搭腔。嗯，阿爸，哎，待会儿感觉不对，这里边是一个天真烂漫的小姑娘，您那声音像小太监。小姑娘天真烂漫，找一下感觉。开始，阿爸，哎，感觉不对，您这欠发那点童真，有点像街上那个童真，懂吗？小姑娘，纯洁。再来一遍啊，阿爸，哎，您这感觉不对。我这感觉是不对，你感觉对，对吧，朋友们？你来，你来，让他来。哎，我来没伴唱的，我来呀、啊，我给你伴唱，是这话？对呀、啊，行，不就搭个话吗？对不对？来，开始，预备，开始，哎、宝贝，哎，哎，怎么到这儿改了？我就会第三段，对，不是您怎么唱的？废话，我怎么唱？你怎么唱？您怎么唱的呀？我阿班，哎，去你的吧！